是神奇画家里头的小主泰德，哈哈。今天我们要画日米，我告诉你们，这些小朋友画的 ，Alan 画的是这样子的，看到了没有？嗯。Caroline 画的是这样子的 ，Jacobson 画的是这样子的。嗯。都看到了吗？看到。那你觉得有什么错误呀？嗯，都不像真的玉米。不像真的玉米。我今天要教你们画一个真的玉米，我用的是回收再利用的纸，因为我们这次是练习课，所以长大你会成为神奇画家的小组队的。好，我今天要画的就是玉米喽，呵呵。嗯，我们先画出玉米的树叶，先画出来这个。小朋友们，有不有好完成的告诉我。嗯。哦 ，Caroline 告诉我了。现在试试。然后呢，这样子画起来一个玉米。好，我们现在。小朋友们，你想画一颗或者两颗，我建议你还是画两颗吧。可是比较小的小朋友可以画一颗，我决定我画两颗。玉米越往上越尖吧，两头尖，中间宽，两头尖，是不是？对，越来越尖，说的有点对，说的很对。你观察得很仔细哦。小朋友们，有人吃过玉米没有啊？嗯，都吃过。我也吃过，可甜了，对不对呀？对。好，我们现在画第二个玉米。我先不画这个，要不小朋友们又不掌握，又画像这些一样方块的。可是我们画的不是方块，不方也不圆，不是这样的，像小人的那个鳞片。嗯，我们是画成这样的，头抬高。嗯，对，这样的方。头抬高，头抬高。你看，我们要画成这样。哦，像玉米粒儿了。嗯。好，我们画第二个玉米啦。你看，我们现在可以画上它这里的这些颜色喽。头抬高，嗯。一定要坐直，头抬高，小朋友们。每个里画四个就行了。好，观察一下谁画的最好， Alan 还是 Catherine 还是 Jacobson？ 嗯，都不好。你选一个最好的。嗯，那可能 Catherine 吧。Catherine 啊，呀，他果然是最好。
哇，这个小朋友怎么这么聪明，比我还聪明，我要给他加一个分数。噔噔，这边可以加上一个，我这个第一个日米就画好啦。嗯，好，现在我们现在要把这个日米线这里擦掉。好，这位小朋友，你可以挪挪位置吗？头抬起来，头抬高。让这。我可以一直画竖线，可是横线就不一样喽。我教你们画竖线的方法，可是横线就不一样了。我告诉你们，小朋友们，你知道画竖线要画什么线吗？嗯，告诉你们，这个。头抬起来。好，一会儿我们就把画青的竖线都擦掉。你知道这个竖线是干啥来用的吗？我不知道。这是让我们保持平衡的线啊。请你坐直。一会儿我们要把这个竖线擦掉。这擦起来太费劲了吧。不会的，坐直，头抬高。一会儿我教你们就行了。好。我现在要把这些竖线轻轻地擦掉。好，一会儿我们要不把那个擦了，我们一会儿补上不就行了吗？好，我现在把这个擦了，把竖线擦了。小朋友们，你弄错了也没关系，我们再补上一次这个。我们还能看到这个竖，我们还能看到我们画的印子，对吧？头抬高，坐直。头抬高，小朋友们画着画着头就低下去了，记得头抬起来。
们这两个日米就画完了。那第一个玉米的叶子不是张开的？嗯，对，我们，哦，对，好问题，小朋友。好，我们画一，还有一个张开的叶子，在这儿。我们就可以把这辅助线擦掉了，耶、yeah ！嗯，小朋友们，现在我们这是画，把辅助线们都擦掉。好啦，小朋友们。那现在我们需要画什么呢？画那个玉米叶子上面的脉络吗？嗯，好问题，这一位小朋友的问题太棒了。我们还不是现在，嗯，跟着涂完颜色吧。不用勾边了。嗯，不用勾边，我告诉你们哪里勾边好吗？嗯，不用勾这个日米这里了。嗯，我们就勾一下外面的叶子，行不行？但是小朋友们也可以勾一下里面，可是里面太小，我希望小朋友们还是勾外面。嗯，或者里面也行。好，我们现在拿勾边笔。嗯。嗯我们换一个细头的吧。嗯，粗头的最好。好，小朋友们，你们到一年级的时候，你们到两年级的时候，可以告诉我一下，你们几岁了？门老师会教你们的，所以，门老师会在。嗯，明天是我休息日，所以我退工，所以门老师来教你们，好吗？二年级老师。嗯，好，现在我们这个日米，第二个日米要画好了。我们先画画它这里，然后剩下的就是我们涂颜色。你们可以用蜡笔涂或者这个彩色铅笔，因为今天我们用到的就是用彩色铅笔的。或者有小朋友们像上节课一样想用蜡笔也行，但是今天我用彩色铅笔。要不你们有另外一个想法，比如说哦我有想法了，你们就可以用这个蜡笔好吗？好的。好，这位小朋友你说怎么涂呀？我们知道，我在这里有一个小研究，我现在是最 dark 的，然后呢，在 medium， 然后在 light， 嗯 ，dark medium light， 嗯，今天我们就是这三种方法来涂，我们会用到这个颜色，嗯，还有绿色。这也是 dark medium
and light。嗯，看到了吗？小朋友，从黑到不黑。嗯，好，从黑到不黑，我们用这两种，还有一种浅绿色。嗯，浅绿色呢？这个。哦，谢谢你。浅绿色是 dark and medium light。我们会用到橙色吗？也会的，也是 dark medium， 然后 light。嗯，好，用这四种颜色就行了。嗯。第一个是 dark medium light， 记得我们必须得用原来的方法 dark， 这里 dark， 头太高 medium， 好，我 circle 哪个地方要涂这个 dark medium light。 好，啊，你不能用这个 mark 笔吧？这里是 dark， 这里是 dark， 对，这位部分也是 dark， 往这里 dark， 好 ，light 的部分。哦，不用弄了，因为是在里面。好 ，dark medium， 闻到了 medium 了，闻芝士。然后呢，闻到 medium 这里，然后呢，再 light，dark medium light。小朋友们看到我们今天教的学新的方法了吗？看到了。小朋友们，你有没有做到啊？要涂很匀称。嗯，好的。你们也不用像我的 dark medium light， 要不你说哦，我有想法，不用 dark medium light， 你就可以用另外一种方法了。嗯。哦，这位小朋友不想用 dark medium light， 好吧，你用另外一种方法好吗？好的。Dark medium， 头抬高。Light， 我新学的方法，对吧 ？Dark medium， 然后这边是 light， 这边是 dark， 我指挥你们了。Dark medium。And then light， 也是。啊，我们把这个都涂匀称了，对吧？好，现在我们还有另外一个玉米的叶子呢。哦，对了，好，这里是 dark。我们弄错方向了，可是这里也是 dark 的。dark， dark， 这里是 dark， 就停在这儿。medium 有好多部分哎。medium。头太高 ，dark 这边也要补一补，然后边上也有一点 dark 的 ，medium，
of the light. Light. Oh, dark, 我说。嗯。哦，边上有一点儿，就是 dark， 知道了吗？知道了。好，小朋友们 got it 了吗？ Got it 了。好，文字是，这边也会是很 dark。头抬高，头抬起来。一点。好，这里也是 dark 的。小朋友们，你觉得这个更生动了吧？对呀、啊，用这个 dark, medium, light 的方法是不是很好啊？是啊。好，我们现在就该涂黄色了。这里是 dark， 然后呢，快点哦，这个快了，用这个吧 ，dark 黄色。这里是 dark， 然后呢 dark， 快点，然后呢 medium， 快点涂哦 ，medium 这里 ，medium 好多部位呢。不改用蜡笔吧，这个上色好像比较浅。就是这样的，这个小朋友提问的很好，不是现在我们没有空，但是小朋友提的很好，我给你加一分。噔噔，我们可以在这儿加一点浅绿，我告诉你们浅绿的部分哦，浅绿的部分有这里，这里，这里就是我指的这里，还有这里浅绿的部分。好，我都给你们指出来了，你们要整的东西啊。我先整一下，这里浅绿，头抬起来，这里浅绿，然后，这里是浅绿的，然后我剩下的部位放点紫色，还有，我们这里。而我指出方向的是这里，这里涂点浅绿，然后在这个，好，这里小朋友们，你不用涂，可是有想的小朋友可以涂，我没有指错方向。我没有指方向，可是你还可以涂的。好，这里错方向也没关系。小朋友们，现在我这幅作品快要完成了。我还记得 Dark Medium Light 那里吗？嗯。
头抬高，头抬高。Dark 吗？一点。浅绿，这里涂点浅绿。好，这边有光照射出来。好，这里有光照射出来。老师可以用这个黄色涂快一点吗？不用。嗯。我们今天主要的就是彩色铅笔了。这支铅笔是不是要削一下呀？嗯，我这手反应很快，它也会是很快的。要不要削一下？嗯，好，小朋友们带好你们的铅笔刀，你的铅笔断了或者太小了，这确实要削的。好了，差不多削两下就行了。好，你看，嗯。小朋友们，现在铅笔够了吗？不够，再削两下。看上去还不错。哦 ，Alan 有啥问题啦？没什么问题，老师你画吧。头抬高呀。小朋友们涂色的时候记住是一个方向。我教你们的方向可不是一个方向。小朋友们，这个方向会帮助你的。Alan 是新来的这个小朋友们，你提醒他怎么。要不我来提醒你们，然后你再提醒他。嗯，因为呢 ，dark medium light 只要有的竖横，有的竖横的。好，你提醒阿伦吧。提醒了。你说吧。因为 dark medium light 有的是竖的，有的是横的，并不一定是一个方向的。好，这边。这个也要削削。够了，这边绿色，你们的日米都弄好了吗？我的这幅作品弄好了，那你们呢？谢谢老师，下次再见。好，再见。再见。